一碗萝卜水止咳又化痰。现在天气忽冷忽热，很多朋友呢就容易出现了一直咳嗽，早上咳晚上咳，整个人都没有精气神了。今天呢给大家分享一碗萝卜水调理不同的咳嗽。第一，白萝卜生姜加葱白，能够解表散寒、润肺止咳，适合咳嗽、咳白痰、流清涕、怕冷、风寒感冒初期的朋友。第二，白萝卜加梨加川贝，可以清热润肺、止咳化痰、生津止渴，适合肺热燥咳、干咳少痰、咽喉肿痛、口干的朋友。第三，白萝卜蜂蜜加枇杷叶，可以润肺止咳、清热泻火、化痰平喘，适合咳嗽频繁、咳痰黄稠、咽喉肿痛、有异物感的朋友们。您都记住了吗？